山间小路中，一辆轿车疾驰而来，看到路边有两个人躺着路中央，便下车看看是不是谁喝醉了睡在路上。这一看可不得了，直接把男子的哮喘病吓得发作了出来，赶忙回到车里吃药。下一分钟，警察就封锁了这块区域。杜山告诉陈队，报案的是个上班的白领，称现场发现了一男一女两具尸体，可陈队在现场只发现了一具男尸，并没有女尸。原来所谓的女尸其实是一具假人模特，法医对男尸进行了初步勘验，死者身上有两处伤痕，脑后被钝器击打过，后颈有被勒过的痕迹，具体的死因还是要回去解剖后才知道。接着陈队让警员去通过车牌查明死者身份，还有当天活动情况、社会关系，并通知家属来警局辨认尸体。回到警局后，法医发现死者头部有个半圆形伤口，皮下形成半月形出血，专业的名字叫做孤形挫裂创，颅骨骨板上形成半月形骨质压痕，结论是锤击伤。可这个还不是死者致死的原因，死者真正的死亡原因是被勒致死的，脖子上的勒痕和手上的两条勒钩都是死前挣扎留下的，死亡时间大概在昨晚的8点到10点之间。这时警员进来告诉陈队，经过调查，死者叫张大明，是张记建材贸易公司的老板，是本市有名的大款，资产上亿。昨晚最后见到他的人是在案发当晚7点半到8点半左右，他跟客户在一个餐厅吃饭，接着大明的妻子段雪进来辨认尸体，当他并不像正常般那样伤心，而是淡淡的说道，这一下你不瞎折腾了吗？可以安安静静好好睡觉了吧。接着段雪亲自告诉警员，这正是自己的丈夫张大明，而且自己还知道是谁干的，也料到大明迟早会有这一天，害死大明的就是那个小狐狸精齐飞。随后陈队便将齐飞请到了警局，齐飞很干脆地承认自己就是大明包的二奶，和大明最后一次见面是在前天，前天晚上大明在他那过的夜。但是当陈队告诉齐飞大明死的消息的时候，齐飞的表现很是惊讶，随即反问陈队，是不是被段雪杀了，要不然就是被段雪花钱雇的人给杀了。陈队没有回到齐飞的问题，反问问昨晚八点的时候在哪，齐飞表示自己在家，当时除了自己之外还有段雪，段雪到他那骂了他两个多小时。接着陈队询问齐飞是怎么跟大明认识的，齐飞解释自己之前个歌厅的小姐，大明经常光顾齐飞的生意，时间长了王八对绿豆就对上眼了，之后大明就给他租了房子买了车，每个月定时的给他10000块钱，但好久不长，还是被段雪发现了，三天两头跑到齐飞那骂他一顿。之后杜山调查了齐飞的资料，齐飞在之前在歌厅工作的时候有个男朋友叫捞仔，听说两个人的感情非常好，齐飞经常给捞仔钱，捞仔也曾经在酒后说过早晚要杀死张大明。调查齐飞和捞仔的通话情况，发现两个人在案发前联系比较频繁，当晚案发时间范围内齐飞给捞仔发了5条短信，可是案发后两人竟然一直没有联系，因此陈队便让杜山来到歌厅了解情况。歌厅的经理告诉杜山，捞仔最近没有来，便带上杜山前往捞仔的住处。进入房间后，杜山便开始搜查有没有可疑的东西，在床底下发现一顶打结帽，柜子里发现刀具和榔头。这时捞仔正好进来看到了杜山，便赶忙撒腿就跑，三人你追我赶，在一路口的时候后方车辆没注意到捞仔，一头撞了上去。随后便把捞仔送完医院，暂时还没有脱离生命危险，而小光化验了从捞仔找到的东西，刀具和榔头检测后认定这些工具都没有被使用过，更没有发现沾过血的痕迹，而打结帽上也没有检测出唾液和毛发的痕迹。这时警员跑进来告诉杜山，有人试图用死者张大明的信用卡提钱，从银行传过来的录像来看，提钱的人把自己捂着比孕妇还严实，根本看不清长相，而且他还不知道密码，如果他跟齐飞段雪都不认识的话，那么这起案件很可能就是普通的抢劫案件，可该怎么找到这个人呢？这时录像里的取钱人脱掉了手套输入密码，让这件事变得轻松起来，通过 ATM 机上面的指纹对比得知取钱人名叫海涛，是一名吸毒人员，曾因盗窃被判处有期徒刑3年。随后海涛被杜山带回警局，海涛表示钱包是自己捡的，那天海涛经过现场的时候发现了很多警察在，因为身上有货便决定绕道走，走了没多远就在地上看到了钱包，于是陈队决定重返现场，随后通过现场的泥土成分和海涛鞋底成分对比，证实钱包确实是海涛捡的，凶手用摩特拦车杀了大明抢走他的钱包，目的是为了制造一起抢劫杀人的假象，可是凶手把钱包还有钱包里边的东西都扔了出来，那真相就暴露了出来，凶手的目的就是要张大明的命，可到底是谁会要张大明的命呢？一般不是商场的仇人就是情场的敌人，如果是商场上的仇人，那就要查明张大明案发当晚他的行踪，如果是情场的敌人，那可能性就只有齐飞和段雪。接着杜山起来了跟大明吃饭的客户，重新录了一遍口供，但是并没有发现什么疑点，而警员苗已去了齐飞的邻居家里，邻居说在当晚案发的时候的的确确听到段雪和齐飞在家中吵架，并且在10点多的时候看见段雪从齐飞家中出来，而大明公司的员工都反映大明平时谦和低调，也没和什么人过不去。陈队看没有什么线索，决定再次重返现场，来到现场后陈队开始模拟案发过程，
案发当晚7:30到8:30之间，大明和朋友吃完饭以后离开，去了齐飞的住所。可从饭店到齐飞的家之间有一条笔直的马路，可大明却没有走，反而选了这条又远又偏的路，这是为什么呢？案发时刻，大明开车从西边过来，当他行驶到假人不远处的位置的时候，发现地上躺着一个人。这时候大明下车过来观察，在假人附近被凶手从后面击倒，随后凶手便将大明给勒死。这个时候问题就出现了，凶手是几个人？在大明没有到达现场之前，凶手待在什么地方？在之前勘察现场的时候，所有人都没有把这些问题化为重点。另外，凶手把假人扔在大明的必经之路上，其实就是在阻挡大明的车辆。这条路虽然偏僻，但还是有车辆通过，凶手不可能把假人一直扔在路上，只有确定了车辆是大明的时候，才会把假人扔出来。那么凶手会藏在哪里呢？有可能的区域就是在假人附近的两边树丛中。接着众人分成两队展开搜索，不久苗乙在不远处发现一脚印坑，里面还有一枚烟头。这样一来，作案经过就逐渐清晰了。凶手在杀死了大明之后，把他的钱包拿出来扔到了之前海涛发现钱包的位置。假设凶手是沿着这个方向逃跑的，而这个方向就是大明要去的方向，也是齐飞住处的方向。可凶手是怎么离开的呢？步行还是打车？现场前不着村后不着店，打车几乎是不可能的。如果是步行，走到比较热闹的地方，起码要30分钟。按这样说的话，如果计划周密，凶手就会在附近放置逃离现场的交通工具。于是陈队开始寻找凶手使用交通工具逃离现场的痕迹，最终在一路边找到一轮胎印。而陈队想起齐飞是有一辆车的，因此陈队猜测这印记是齐飞的车留下的。可是在案发的时候，齐飞是和段雪在家里吵架的呀，根本没有作案时间，这是有人证的。但还有一种可能性，就是齐飞将车借给了别人。于是陈队安排接下来的任务，第一，找到齐飞的车辆进行比对，第二，到齐飞住的小区查看所有业主车辆进出的录像，还有发现的烟头，很可能就能解释齐飞的男朋友捞仔为什么看到杜山就会跑。之后经过比对，证实陈队发现的印记是齐飞右前侧轮胎留下的。而苗乙从齐飞小区了解到，齐飞的车在案发当天下午离开小区以后，直到第二天中午才开回来的，小区的录像记录得非常清楚。那也就是说，案发当晚齐飞在家吵架，可他的车却不在小区，那么很可能是捞仔开出去的。因为从现场发现的烟头，通过 DNA 比对证实烟头就是捞仔留下的。这样一来，整件案子的思路就非常清晰了。首先，捞仔在案发当晚就在了现场等待大明的车过来，而齐飞当天下午就把车开到了现场附近藏了起来，然后就去找了大明，晚上又和大明一起开车回家。齐飞快到案发现场附近的时候，就给捞仔发出了信号，比如手机短信。而捞仔收到信息以后，就立刻做好准备，把假人放到了道路中间。停车。哎，发生什么了？你看那地下躺着一个人呢。哎呀，我害怕。我下去看看。然后齐飞在后面袭击了大明，捞仔勒死大明后假装成抢劫，在准备离开的时候，齐飞掏出大明的钱包，顺手把他扔在离案发现场不远的荒地里。为了不在小区录像里留下痕迹，或者说就是捞仔需要开车离开，所以齐飞并没有把车开回小区，而是开到了附近自己走了回去。可是这一切的前提是齐飞不在家的前提，可别忘了之前苗乙走访齐飞邻居的时候，邻居可是说晚上8点多段雪进了齐飞的家中，两人一直在吵架，离开的时候是9点多，也有人看见是齐飞送段雪出来的。有段雪这个情敌看着，齐飞怎么可能有时间去杀人呢？那如果齐飞和段雪是合作的关系呢？他们两人联手杀掉大明，可不可以呢？不少人喜欢一句话，这个世界上没有永远的敌人，也没有永远的朋友，只有永远的利益。至少段雪和齐飞有一点是相同的，那就是他们对大明都心存不满。齐飞有自己的男朋友，应该也有异心。段雪对大明的绝望，大明死后他可以分到一笔巨额财产，这一点有成立的基础。接着苗乙带着段雪前往会客厅，途中段雪看到了齐飞，二人对目相望，陈队开始对二人展开分开审讯。立下朋友的果然是不牢靠的，他是不是把责任都推到我身上了？齐飞率先扛不住说出了实情，这一切都是段雪精心策划的。案发当晚段雪来到齐飞家里后，齐飞便出去找大明，而段雪自己独自在齐飞对着空气对骂了2个小时，这让老 V 着实佩服。段雪之前对齐飞承诺，等大明死后他就会继承所有财产，自己会分给齐飞一部分的好处，最终法网恢恢疏而不漏，做过必定会留下痕迹。在准备离开去拘留所的时候，段雪祈求陈队让他跟齐飞说几句话。我利用了你，当初我也想用这种方式害你，现在我也栽了，但至少可以说我报复你的目的实现了。不过我此刻并不开心，因为我们都太傻，我们都是那个男人的受害者，当然他也没赢，我们三个全都是输家。
深夜郊区的一仓库门口出来了一个被绳子捆住的男人，在东张西望之后，杀人啊，救命啊，杀人啊，杀人啊，杀人啊。第二天陈队带队来到仓库，仓库地上躺着两具男尸，法医初步检查了尸体，一个人的胸口被捅了数刀，可能是伤到了心脏，身上有很浓的酒精味，应该是死前喝过不少酒，不过具体情况还是要等化验以后才清楚。而另一人伤口在大腿根部，刺穿了股主动脉，暂存失血性休克死亡。痕检科发现两人都带有戒指，但是其中一人的戒指被人强行摘下，可能是不太值钱，凶手没看上。小光在墙角发现了奇怪的痕迹，经过鉴定是有人在这儿随地小便了。从时间上看，两名死者和报案人的可能性比较小，凶手的可能性比较大。难道凶手杀人的时候尿急随地小便吗？另一边，小唐测量了两具死者的距离，发现有13米5。那么为什么两具尸体的间距相差这么远呢？陈队怀疑当时其中有个人想逃跑，被凶手发现了，上去就给了死者几刀，但这想法被老杜给否决了。当时两人都蒙着眼，不熟悉仓库的环境。另外，报案人潘丁身上没有明显的外伤。据潘丁的描述，凶手是两个人。陈队一听觉得不对劲，两个人绑架三个人，凶手杀了其中的两个，却留下一个活口去报案，这太不科学了。因此陈队觉得潘丁很可能有问题，于是便来到医院向潘丁了解情况。从潘丁这得知，身中多刀的是他的同学牛闯，是万家物回公司的老板，另外一个是他的司机叫贺云飞。案发当天，牛闯不知道发什么慈悲，想请初中同学一块吃饭，但其实大家都知道，牛闯这次聚餐大家都是陪客，主角是曹小萌。这曹小萌以前的一校花，现在在广州做记者，是牛闯的梦中情人。现在牛闯厉害了，在饭局上不停地炫富给这班老同学看。饭局结束后，因为潘丁和牛闯家在一个方向，潘丁就坐上了牛闯的车回家，但没想到车走到半路的时候，突然跳出两个人把车给劫了。就这样，三个人被劫持到了仓库。来到仓库后，一劫匪就对牛闯说：“真的，敢搞我的女人是吧？大哥，大哥，你认错人了吗？大哥，我叫他，认错人了，可是我的刀可不会认错人。啊！”接着两名劫匪把何云飞带到了远处，在之后潘丁就听到了一声惨叫。过了好一会儿，潘丁确定没有什么动静了，确定劫匪走后便跑出来喊救命，但陈队很明显是不相信潘丁的话，里面有太多漏洞，可惜没有证据揭穿。接着陈队请来了牛闯的妻子甜甜，甜甜告诉陈队，牛闯在外有个情妇叫朱颜，是百货大楼的售货员，两年前和丈夫离婚后没过多久就跟牛闯好上了，而甜甜能知道这些都是贺云飞告诉她的。原来贺云飞是甜甜的老乡，给牛闯开车也是因为甜甜介绍的。接着陈队来到法医办公室，现场的尿液经过检测都不属于两名死者的，从时间上看也不可能是外人留下的，所以可以断定是凶手之一的尿液。除了获取到嫌疑人的 DNA 特征数据，还发现他的尿酮体呈阳性，一般来讲饥饿、糖尿病都可以导致尿酮体阳性，维生素 C 补充多了也会以原型从尿里排出，这里不排除肾小管重洗手障碍，但是结合其他检验数据来看，嫌疑人应该是一位糖尿病人，并且在尿液里没有检测到酒精成分，这就可以排除牛闯的同学直接参与绑架杀人的可能，不然潘丁也不可能被留下活口。可如果潘丁也是合伙人呢？随后甜甜提供了牛闯被抢劫的物品明细，除了轿车以外，比较贵重的物品还有两张信用卡、一条金项链，还有一个金镶玉的戒指，两张信用卡估计有几十万，可现场并没有发现，因此陈队怀疑可能是抢劫杀人。另一边，老杜请来了牛闯的同学，从同学那得知牛闯就是穷人乍富。您好，一共是4700，您看一下。4700，这数太不吉利了，4800行不行？好的，那您是现金呢还是刷卡？现金，现在谁还带现金啊？啊，小霍，跟着服务员刷卡去。好。来，走走走走。刘总，密码是多少？16888，一路发发发发，去吧。好。哎，不是，那个虾一会儿你给我打个包。哎，不要，这个，那个再给我上盘新的，给我弟弟带回来。都没怎么吃着呢，这。韩丁，你瞧不起我？什么？还拿20年前的老眼光看你哥哥？不错，来，我掰一杯。卡里还有多少钱？26。
26万，少了点。明天记得提醒我，再往卡里存个100万、10万。来牛闯是靠收废品起了家，但是老同学还是瞧不起他，平时也很少有人主动找他联系，去参加聚餐也是看在曹小梦的面子上去的，大家吃他喝他的背后还骂他。而牛闯死的消息还是潘丁告诉他，随后老杜告诉陈队调查牛闯同学的结果，大致表达的意思都是一样，目前看来潘丁的嫌疑很大。在调查潘丁在散戏后通话记录，发现他给两个人打了电话，一个是小商贩，一个是物业管理员。小商贩曾经聚众斗殴被劳教过，于是陈队让老杜会会这两人，而陈队将潘丁请到警局。面对自己散戏后打电话的事，潘丁表示只是约他们打牌而已。当时是晚上十点了，这个时间约人打牌，看来你是没牌友，这打牌还分什么时间？你这两个牌友也在接受调查，我希望你们三人能说到一起去。潘丁一听便马上推翻了之前的话，想了一会告诉陈队，也不是单单打牌的事，是因为那两人平时看不起他，那天就是想让他们看看他是坐轿车回来的，顺便风光一下。陈队一听，对这潘丁老狐狸无可奈何。小苗调查了全市的糖尿病人，发现有30几万多，这对调查的增加了很大的难度。而老杜对潘丁的牌友进行了尿检，也被排除了嫌疑。至此整件案件的嫌疑人只剩下潘丁。不久后牛闯的车被找到了，车被停在了郊区的一块废地上，小光对车内的指纹进行了提取了，只要排除三个被绑架者的指纹，剩下的就有可能是凶手留下的。而陈队也根据这车对案子有了新的看法，凶手把车扔在这儿，说明他们没有销售脏车的渠道，那目的就很明确了，就是为了卡上那20几万。可是已经过去3天了，凶手一直没有取款，是不是因为凶手不知道密码呢？如果这样的话，陈队最开始的思路就完全被推翻了，聚会上取得的线索也基本上都没有用了，案件的性质就变成了单纯的抢劫杀人或者是仇杀，而且这不是一起单纯的抢劫杀人案，毕竟不会为了一个包和首饰连杀两人，更何况凶手是蒙了脸的，被害者也被戴上了眼罩，除非有一种可能，那就是被害者认出了凶手，可能是牛闯和贺云飞听出了凶手的声音。接着陈队再次请来潘丁，询问凶手有没有问过牛闯信用卡密码，潘丁表示没有，但是他们把贺云飞拉到边上是不是问密码就不敢肯定了，难道凶手不是为了信用卡，或者说他根本就没看见包里的那张卡？如果他们为了单纯的抢劫的话，很可能就在半路就下车了，就像潘丁说的，从头到尾他们都没有遇到过激烈的反抗，那就更没有理由去杀人了。这时小光检测出车里有牛闯的血迹，而小唐从银行那得到消息，牛闯的信用卡说话了，有人在郊区提款机用其中一张卡提走了10000块钱，之后通过银行的录像视频，明眼人一看这人就是潘丁了。接着陈队将潘丁带回来警局，潘丁承认是自己贪拿走了牛闯的信用卡，但是自己是真的没有杀人，而信用卡是在遇到劫匪前潘丁就从牛闯的皮包里拿走了一张卡。可陈队就是不相信潘丁所说的，因为凶手不可能毫发无损地把潘丁一个人放出来，之后老杜在牛闯家中也找不到另一张卡，但这也不能把潘丁的嫌疑给排除掉。另外潘丁的社会关系也进行了排查，没有找到符合条件的嫌疑人。陈队认为潘丁一定隐瞒了什么重要的信息，假设潘丁真的和绑架案没有关系，那会得出什么样的结论呢？因此陈队决定带上潘丁重返案发现场。在仓库里，潘丁进一步描述了案发的情景。当时我就在这个位置，贺云飞在我的右边，牛闯在我的左边紧挨着我。那牛闯被杀以后，贺云飞被带走的时候，他们都说了什么？我没听见他们说什么，好像他们也没说什么。你想清楚了，什么都没听见。真没听见。你想他离这儿也不远，他要是真说什么， 我肯定也能听得见。那就说明贺云飞是被首饰招呼走的。对，贺云飞没有戴眼罩。他本来就没戴眼罩，他要是戴眼罩的话，他怎么开车？陈队听完潘丁的描述，明白凶手为什么要杀了贺云飞，是因为看到了他们的相貌特征。可潘丁能够活命，难道仅仅是因为没看到凶手的相貌吗？还有凶手在杀贺云飞的时候，为什么要把他从牛闯的位置拖至10几米外的地方，不是多此一举吗？于是小光根据现场的环境模拟了大概的作案过程。这儿当时凶手肯定就是在这儿撒尿。那贺云飞的位置呢？根据现场脚印情况，他们两个几乎是背靠背，距离非常近。此时陈队心里有个大胆的想法，于是便来到法医这询问两名死者的伤口情况。法医说牛闯是被乱刀偶然刺中了心脏的，普通人也会了解到心脏的大概位置，所以说他们应该是下决心要牛闯的命，但刀口向内的走势并不是很准确，基本上是属于瞎打误撞的。而贺云飞的伤口就比较讲究了，在不具备解剖常识的人看来，
刺大腿一般都不会致命。那也就是说，如果要结束一个人的性命，很少有凶手会选择刺大腿，除非了解大腿有一根大动脉。随后陈队让老杜围绕贺云飞展开调查，老杜经过一番调查后得知贺云飞在案发前曾经用电话联络过一个叫从贵友的人。据辖区派出所反映，这个人平时游手好闲，结交了一些街头小混混，名声恶劣。此外，在检查贺云飞手机的时候，意外地发现他和牛闯的老婆甜甜有着亲密的短信联络。从短信的内容来看，两个人的关系非同寻常。接着陈队再次将甜甜请到了警局，面对陈队的提问，甜甜也承认了自己是和贺云飞相好的，这是牛闯是不知道的。贺云飞也设计过经过跟甜甜生活的计划，跟甜甜保证一定赚到大钱带他离开牛闯。另一边，老杜跟踪了从贵友，恰巧看到喝完一瓶可乐并把可乐罐子随手一扔，这可把老杜高兴坏了。之后经过指纹比对，证实在牛闯车中有从贵友的指纹，而从贵友面对铁证也交代了自己的罪行。原来这一切的幕后主使就是贺云飞，目的就是为了牛闯的钱和他老婆，但凡事都是有意外的。哥们，是不是假钱贪不拢？不是，我是想让你们把那小子也放了。那怎么可以呀、啊、那人他看见我们脸了，在车里。不会的，他和牛闯在车里已经睡着了，关键是你们要把他也杀了，警察就会没完没了的调查我，万一出什么漏洞，麻烦可就大了。倒是这么个道理哈，不仅要把他给放了，而且给我也弄点伤，这样一出去警察就会先怀疑这小子，咱们就安全了，时间越长越安全。大腿，干脆大腿怎么样？好，大腿就大腿，来吧。哥们儿，那就对不起了啊，你忍着点吧。来。贺云飞死后，从贵友担心惹火上身，就把牛闯那张大额的信用卡给烧毁了，而另一名同伙也逃往了唐山。案件落下帷幕，凡事做过必定留下痕迹，不要挑战法律。而潘丁因私自盗窃他人财物，免不了受到法律的制裁。这个男人叫陆亮，是该医院外科医生，这天像往常一样送饭到医院给他的老婆叶敏送饭。医院的同事看到陆亮，也不禁调侃他是名模范丈夫。陆亮尴尬地笑了笑，便准备继续送饭，可怎想还没走几步，陆亮眼前一道黑影闪过，随即便是轰的一声。陆亮抬头看向楼顶，而刚刚调侃的医生急忙往回跑，原来是有人坠楼了。陆亮将坠楼者翻了个身，拨开脸上的头发，随后一声大叫，兄弟！不久之后，重案组封锁了现场，队长陈元询问法医王兰情况，王兰表示被害人身上有几处青紫，相信在生前跟别人发生过很激烈的拉扯，陈队认为也许是搏斗。接着几人来到被害人昨天晚上值班的地方，保安在案件发生之后就把门给锁了。小光在现场搜证的时候发现了叶敏的遗书，看起来这个很可能就是起自杀案。随后小光带着遗书回到警局做笔记鉴定，通过和叶敏的值班日记上的笔记对比，证实遗书上的笔记就是叶敏的。但是医院的副院长姚春雨提供了一条关键的线索，姚春雨告诉陈队，叶敏最近的心情很不好，心理压力非常的大，原因是他牵扯到一起严重的医患纠纷之中。一个老妇人在医院做了结石手术，手术很成功，术后恢复的也很好，但不知道什么原因，在一个星期前的夜里忽然死亡了。而当天晚上值班的就是叶敏，家属们怀疑是叶敏给老人家输错了液，而当天晚上的输液瓶子有莫名其妙的丢失了，所以老人家的三个儿子一口咬定这里有阴谋，死咬叶敏不放。另外在前几年，医院里的一名护士长也是因为同一的原因跳楼自杀了。陈队听完怎么感觉姚春雨是在暗示叶敏也是自杀。接着陈队来到解剖室，王兰在验尸的时候发现了一些奇怪的地方，自杀跳楼就是生前坠楼，被杀后被人抛下楼就是死后坠楼，如果是被麻醉或者打晕抛下楼，那就介于两者之间，兼具两者的一些特性。生前坠楼，由于生命的自我修复功能尚在，所以血小板会很快促使血液凝固，达到一个止血的效果，但如果是死后被推下楼的，身体则没有自我修复的功能，尸体就不会有血液凝固的状态出现。第二，被害人骨折的位置，生前坠楼的在落地的一瞬间，人体都会出现抵抗地面反作用的本能反应，而这个反应的结果会让骨骼的大关节处出现骨折现象，因为关节部位是人体骨骼最脆弱的地方。而死后坠楼，由于人体已经没有生理反应，重力会直接冲击与地面接触的身体部位，呈不规则分布，而不是限于关节处。还有坠楼会造成内脏破裂，死后坠楼的内脏破裂，但出血量会比较少，血块的数量也比较少。通过对被害人尸体的解剖发现，被害人身体的骨折部位、内脏出血量等等因素都符合死后坠楼的特征，也就是说叶敏不是自杀，而是死后被抛尸。那么遗书又是怎么回事呢？陈队这时补充疑点，确定生前还是死后还有一个常用的办法，
就是根据尸体落地的位置来判定，因此陈队决定重返案发现场。通过一系列的实验，得出被害人是横在窗户口坠楼，不符合自杀的坠楼地点。那么剩下的就是调查这遗书是怎么回事了。接着陈队请来医院跟叶敏交接班的护士张萌。陈队根据医院交接班的规定发现，张萌本应该是早晨的6:30来医院跟叶敏换班，可是张萌直到7:00才到，而叶敏6:30就出了事。那张萌为什么会迟到呢？张萌解释是自己睡过头了，但很明显陈队并不相信，因为在叶敏出事的前一天，张萌也迟到了20分钟。张萌想了下说前天自己的妈妈生病了所以来晚了，而且自己提前跟叶敏打过招呼了的。可陈队还发现在张萌妈妈生病的前一天，张萌还是迟到了半小时，这下让张萌不知道怎么回答了。此外陈队发现医院对交接班的管理是很严格的，但张萌经常迟到却没有收到任何的处罚，这是为什么？还有如果不是叶敏当班的话，张萌似乎从来没有迟到过，似乎张萌对叶敏有什么矛盾。但张萌坚持称跟叶敏是没什么矛盾的，可是迟到没有处罚又是什么人在袒护他呢？张萌看陈队在忽悠着，便痛快地告诉了陈队自己是故意迟到的。叶敏是一个结过婚的老女人，整天故弄风骚勾引医院的姚院长，平时在姚院长面前叶敏也说了张萌不少坏话。让张萌更气愤的是，每当叶敏值夜班的时候，姚院长总也要值夜班，种种的事情让张萌非常气愤。之后杜山从医院回来告诉陈队，医院里的一个病人的家属乔娜提供一个重要消息，在案发当晚乔娜看见一个男医生进了护士站，后面里面传出了吵架声，虽然声音不大，但是因为晚上很安静，乔娜听得非常清楚。杜山给他看了几张照片，乔娜认出进入护士站的就是医院副院长姚春雨，看来种种迹象表明姚春雨有很大的嫌疑。但陈队之前请姚春雨过来询问过，再问也不会问个所以然了。于是陈队带着唐辉来到医院，而姚春雨也在这时出现在了护士站。接着陈队拉着姚春雨来到一边，故意告诉他，根据警方现在掌握的情况，叶敏在死的当晚在护士站和一个人吵架过，二人不仅仅是吵架，叶敏的手腕还被这个人给捏青了。在案发之后，这个房间里进去的人很少，所以一定能在房间里找到这个人留下的痕迹，比如脚印还有门把手上留下的指纹。说着说着陈队电话响起。喂，啊，凶杀案，死两个啊，枪伤，好好告诉局长，我马上过来啊。常慧，凶杀案，赶紧走。半夜医院的电灯突然熄灭，守在门口的警员拿着手电筒先去查看。就在警员离开之后，一名穿着白大褂戴着口罩的男子提着一桶水出现，拿开警戒线进入了护士站里。在房间里，这名医生很勤快地用拖把擦拭着地面，擦完地面后男子又准备去擦门把手。而门外陈队坐在门口淡定地拿着报纸看着，不一会儿电来了，男子出门查看，看到陈队大吃一惊，没错，这名男子就是姚春雨。随后姚春雨被带回警局，姚春雨承认案发当晚找过叶敏，但不承认是他杀害了叶敏。可陈队却认为姚春雨去护士站就是为了擦掉自己留下的脚印和指纹。按道理来说，姚春雨身为医院的副院长，在护士站留有他的脚印和指纹是很正常的，但为什么要去擦拭呢？姚春雨无奈只能告诉陈队，当晚自己去找叶敏，两人确实发生了一点小争执，而叶敏手腕也是姚春雨握青的。姚春雨去护士站是想跟叶敏发生点少儿不宜的事情，但叶敏不肯，一直以来姚春雨都喜欢着叶敏，后来接触多了姚春雨简直就是爱上了叶敏，可是叶敏对他总是若即若离的，这更加吸引了他。但是叶敏连手都不让姚春雨摸一下，而姚春雨却要背着和他好的名声，所以在案发当晚忍无可忍的姚春雨来找叶敏，想问个明白，可是叶敏对他还是爱答不理的。于是姚春雨非常生气，想硬和叶敏发生点关系，但叶敏以死抵抗，无奈姚春雨只能离开。在他离开的时候，叶敏还是好好的，陈队迫于手上没有证据，只能将姚春雨放走。第二天王兰牵着叶敏的母亲和陆亮来找陈队，叶敏的母亲告诉陈队，在3年前叶敏就整过这么一出。叶敏母亲的回答让陈队大吃一惊，原来叶敏在3年前也吃药自杀过，具体什么原因不清楚，但据叶敏自己说是自己得了忧郁症。叶敏本身就特好强，大小任何事都憋在肚子里不跟任何人说，喜欢记日记，从小就是这个脾气，而这是知道的人并不多，除了叶敏自己人外就剩抢救过他的医生。另一边王兰和陆亮也在聊这事，陆亮表示自己知道这事，也知道叶敏为什么这么做，原来当年陆亮发现了别的男人写给叶敏的情书，叶敏感觉很对不起陆亮，而写情人的男人正是姚春雨。接着陈队和王兰目送叶敏母亲和陆亮离开，而陈队这时有一个想法，就是叶敏在3年前自杀会不会写遗书呢？随后王兰和小光拿着报告来找陈队，经过氧化实验证明墨水和字迹的书写时间都是在3年前。此外王兰的最新解剖报告里指出叶敏的真正死亡原因，在叶敏的身上出现了一块很小的尖锐区域，一开始王兰并不太注意，但随着案件的发展偏向他杀后，王兰脑海里一直挥之不去的就是这个小小的部位。
也一直在寻找能够造成这种创伤的凶器，直到陆亮的到来给了王兰启发，那就是外科医生常用的骨刀。王兰做过实验，骨刀与内的尖锐区域完全吻合，而陈队也从陆亮得到了一些启发。遗书是叶敏三年以前写的，谁会保存这封遗书呢？除了被害人以外，应该就是死者的家属。叶敏的母亲说过，叶敏三年前自杀的事很少有人知道，能够拿到这封遗书并且知道最有可能的人应该就是叶敏的丈夫陆亮，可是有很多人亲眼目睹叶敏坠楼的时候恰恰是落在陆亮眼前的。陈队觉得现在已经得知了作案动机，剩下的就是查作案手段了。作案手段比作案动机查起来就要简单多了，比如说是凶手是否有可能还有一个同伙。接着陈队等人来到医院寻找叶敏母亲所说的日记本，当经过一番查找之后并没有找到。杜山告诉陈队，护士站对面住的就是之前提供线索的乔娜房间。陈队觉得有点奇怪，乔娜既然能听到姚春雨和别人吵架，那为什么凶手杀人他却没有听到呢？随后苗乙调查医院的看病记录，记录显示乔内找陆亮看病的次数达到了36次，平均每个月一次，但乔娜极力否认。这时拿着陆亮的照片的王兰走向乔娜，称乔娜不配合可以让他儿子配合下。乔娜一听急了，告诉陈队是陆亮杀了他老婆，尸体是他推下去的，当在推叶敏的时候叶敏已经死了。接着陈队等着来到陆亮办公室，护士告诉他们陆亮接了姚春雨的电话出去了，而唐辉带着张萌来到陈队。姚春雨偷拿了叶敏的日记，那天晚上他们就是为了这事争吵的。姚春雨告诉张萌，他在医院里发现了秘密，叶敏在日记里写着住在病房里那个孩子的妈妈就是跟陆亮偷情的人，叶敏面对他特别痛苦。姚春雨还说一定是陆亮杀了叶敏。陈队越听越觉得情况不对，命令以姚春雨的办公室为中心，没人的房间、房顶、车库、地下室展开寻找。最终陈队在天台找到了二人。怎么了这是？姚春雨从口袋里拿出一支录音笔给陈队，他的一切都在这里。看过他写的日记，日记里头说病房里陪床的那个女人就是你的那个相好。我看过他写的日记，日记里头说病房里陪床的那个女人就是你的那个相好。怎么会那么巧？你想干什么？我想知道你为什么要杀叶敏。好，我可以告诉你，叶敏看到乔娜之后非常生气，对我大吵大闹要让他们转院，我很生气，这都是过去的事儿。明明是他和你偷情在前，我是因为苦恼也为了报复，再加上乔娜对我的勾引，我才跟他好上的。为什么他不检讨自己，总是抓着我的小辫不放？好，你说完。因为这个叶敏对乔娜的态度自然不好，乔娜就怂恿我杀了叶敏，他跟我过，我当然不会那么随便的就答应他。可是叶敏他太过分了，刚骂完我转身就和你去偷情。我们没有。闭嘴！你敢说没有？那天晚上我亲眼看见你偷偷的去找他，出来的时候衣冠不整的样子，你敢？那天晚上美女下班准备回家，坐上一辆出租车，而出租车后的银色轿车这时也打火跟上。不久后街头就发生了命案，陈队来到现场后发现死者已经死亡，而死者正是开头那位美女。法医查验了死者颈部皮肤比较柔软，死亡时间不会超过2个小时，死因是被人直接割断颈动脉造成大量出血而死。看来这名凶手还是很职业的，不留下拖泥带水的痕迹。而在死者衣领处发现了一张卡片，这是什么意思？凶手杀完人之后还留下自己标志不成吗？接着小光查阅了关于卡片信息的资料，得知卡片上的图案是中国绿色环境保护组织协会的标志。可凶手放着环保卡干什么呀？陈队对这般案子有自己的理解，在国外很多案例表明，凶手如果在现场放了特定的标志，那就说明他的行动带有明确的目的性，甚至带有可怕的宗旨。类似的案件肯定还会发生或者已经发生了，只是现在还没有察觉到而已。翻看死者现场的照片，发现死者的衣服和头发都非常整齐，没有明显搏斗的痕迹，难道真的是职业杀手所为的吗？法医验尸的时候发现动脉是被非常锋利的刀子割裂的，刀口很深，应该是剃须刀或手术刀一类，进一步的检验结果还没出来。陈队认为刀口很深说明凶手还有紧张心理，如果伤口恰到好处，那这名凶手就更可怕了。接着翻查了死者的手提包，里面发现钱包、小雨伞、化妆品和手机，钱包里的钱都还在，但是没有找到死者的身份证。从手机里翻看死者的通讯录，嘿，发现死者还认识不少大佬，汤处长、刘院长、
张经理、王帅哥，这都哪个哪儿啊？而跟死者最后联系的是一个叫孟雪的人，从孟雪嘴里得知死者名叫林美娜，他们两个即是同事也是室友，二人都是在一家叫做一江春娱乐城当服务员，至于是不是服务员你们自己领会哈。第二天法医通过解剖发现，在死者的胃里发现有酒精的残留物，而且死者死前被人喷射过麻醉剂，在他的鼻黏膜和呼吸道里都检出了二甲醚成分。另外还有一个发现，死者有性病，而小光检查了卡片，卡片没有检测到指纹，上面只有一些化纤手套的纹路，死者当天并没有戴手套，因此推断很可能是凶手留下的，而且是特意留下的。同时一位姑娘来到警局反映了美奈的情况，姑娘名叫小梅，是美奈的同事。小梅表示当天美奈接待过一个很奇怪的客人，什么都没跟美奈做，只是拉开美奈的衣服看了一下，然后就扔下100块就走了。陈队询问小梅男人的长相，怎料美女的回答让陈队也后悔提这问题。在我眼里啊，你这样的也就刚刚及格。苗姨啊，送那个姑娘下楼。不用了，我自己认得路。接着陈队展开讨论会，从目前的掌握的情况上看，排除了抢劫杀人，仇杀的可能性也不大，那有没有可能是误杀呢？凶手把他看成了另外一个人，可如果是这样的话，那这个案子也让陈队头痛了。在现场没有证据的情况下，凶手的作案动机就是破案的向导，如果是误杀的话，那么连这个向导都没有了，现在剩下唯一的线索就是那张环保卡，可是上面并没有指纹，如果就此展开调查的话，简直就是大海捞针。那么现在只剩下一个笨办法，就是逐一排查美娜通讯录的人。接着老杜来到一名内科医生调查，可医生并不认识美娜，美娜存了他的联系方式，可能也是为了方便看病。而在案发的时候，医生在医院里连续做了两个手术，没有作案时间，这让老杜很是无奈。这是通讯录里的第11名联系人了。在准备离开的时候，老杜接到一通电话，说又有被害人遇害了，女尸案还没告破，又来了一起案子，这够让他们忙活了。很快老杜来到了现场，法医已经对尸体进行了初步的检查，被害人也同样死于颈动脉被割裂，一刀毙命，身上并没有发现反抗性伤痕，死亡时间不超过10个小时。而小光在现场又发现了环保卡，看来这是一起连环凶杀案，会是最后一张，也许这只是刚刚开始呢。老杜翻查死者的皮包，在皮包里翻出了死者的身份证，死者竟是之前来警局提供线索的小梅。之后从易江春调查得知，小梅死之前跟孟雪吵过架，但是孟雪解释跟小梅吵架的起因是因为小梅在抢她的生意，孟雪气不过便跟小梅吵了几句。警局中法医对小梅展开了尸检，小梅是在凌晨1点钟左右被杀的，死法跟美娜完全相同，只是小梅吸入麻醉剂的剂量没有美娜那么多，麻醉剂、锋利的手术刀或者剃头刀，很显然凶手很可能是个医生。接着陈队再次展开案件会议，两起案件有和许多共性，凶手作案手法熟练，显然具备一定的职业背景。从两起案件的被害人所从事的色情行业角度分析，凶手是借助这张环保卡来传达不要自甘堕落的理念，还有替天行道清除精神污染的意思。而两名死者最后接触的那个男人很可能就是凶手，已经让孟雪配合模拟男人的画像了。随后陈队来都夜总会调查，可还没了解到什么情况，陈队就接到了电话，称在扫黄的时候发现一男人的情况跟陈队的很是类似。回到警局后，派出所的传来的消息是男子名叫贺军，以前在开发区上班，后来因为金钱的供养而被拘留罚款，再后来贺军的老婆就跟他离婚了，并且被抓的地方就是一江春，而贺军的老婆是东风医院的外科医生，叫齐小曼。那么如果贺军是凶手的话，那么手术刀和麻醉剂就有可能是通过齐小曼搞到的。根据这条线索，陈队找到了齐小曼，小曼表示医生绝对不会将麻醉剂和手术刀带回家的。而至于贺军，小曼更直接开始冷嘲热讽了起来，精神状态好得很，他根本没有接受教训，据说离婚以后他继续沾花惹草，怎么他又被你们抓着了？事情不是你想象的那样，我们是对受过处罚的人做一个常规调查。常规调查？我对贺军的事情不再感兴趣了。医院没有找到线索，让陈队有点犯难了，没证据就不能拘捕贺军。这时易江春的经理打电话给陈队，说贺军刚刚过来打听了孟雪的住处，看样子贺军又要开始犯案了。陈队马上组织警力前往孟雪家，陈队刚想下车就看到了身处窗外口的孟雪，可还没等陈队来得及上楼，孟雪就已经跳下了楼，所幸只是扭伤了脚，并无大碍。而贺军看到陈队上来要拘捕他，立马往天台跑去，可惜天台的门是关着的，陈队立马举枪示警。贺军看自己逃不了了，便跟陈队回到了警局。警局里，贺军交代了自己要杀孟雪的理由。3个月前，贺军的公司来了个大客户，老板叫贺军陪他们到易江春吃饭。酒后三巡后，他们想找小姐陪着，贺军就帮他们找了。而贺军也和孟雪开了房，但没想到半个月后，贺军发现自己得了性病。更要命的是，贺军把性病传染给了齐小曼，于是齐小曼一气之下直接和贺军离了婚。就这样，一个幸福的家庭破裂了。
而这一切都是这个孟雪给害的。他要杀了孟雪为民除一害，不让他去伤害别人。陈队反问贺军除了几害了，贺军听陈队这一说，听得他云里雾里的，不明白陈队在说什么。陈队拿着美娜和小梅的照片给贺军看，贺军看着照片表示有点眼熟。贺军，你是宜香春的常客，宜香春两个服务员被杀的事情你没听说过？什么服务员？都是些害人的妖精，这种死一个少。我们现在掌握的情况，一个人是跟你走了之后被杀的，另外一个人也是一样，你怎么解释？看来陈队是铁定了心，认定贺军就是凶手。贺军这时突然想起来，自己之前是去过了小梅的家，而去小梅家的原因就是因为找孟雪。原来那次贺军喝酒喝得一塌糊涂，根本不记得孟雪长什么样子，只记得她的一个特征，就是她的背后有一只蝴蝶。所以他两次去找小姐就是想调查谁的背后有蝴蝶。第一次见到美奈背后没有蝴蝶就给了美奈100块就走了，第二次去小梅家也是同样的结果，但贺军以100块诱惑小梅告诉她谁背后有只蝴蝶。直到那个时候贺军才知道有蝴蝶的是孟雪。贺军自己都想不明白，怎么自己走了之后小梅就被人给杀了。但是很显然陈队不相信贺军所说的，而老杜从贺军家找到了环保卡。陈队以为在证据面前贺军会坦白一切，怎料事情的发展并不像陈队想象的那样，贺军还是坚持称自己没有杀人。老杜看不下去，告诉贺军这些环保卡就是在他家中的梳妆台找到的。而贺军听到梳妆台，想起这是小曼的。虽然贺军和小曼离婚了，可是暂时只有这一套房子，所以暂时住在家里的书房，而卧室一直是小曼在居住着。贺军此时想到了最坏打算，小曼就是凶手。而陈队听完也改变了自己的看法，连忙跑去问小苗孟雪住在哪家医院。得知是跟小曼同一家医院时，陈队感觉事情不妙，便立刻让老杜带上贺军前往医院。而此时的小曼已经来到了孟雪的病房，就在准备给孟雪注射麻醉剂的时候，陈队及时赶到。而小曼看到贺军也来了，脸上充满了失望，看样子小曼对贺军的事是一无所知。小曼告诉陈队不要乱来，自己会放过孟雪的，说着拿着针筒指向孟雪的脖子。之后陈队告诉小曼，贺军今天差点就杀死了孟雪，而孟雪就是让贺军感染性病的女人。小曼听后更是露出一脸的失望，随后说出了自己的杀人动机。杀美娜和小梅不是完全为了她自己，是在净化大家的生存空间。之后她发现和贺军离婚后，贺军依然恶性不改，整天沾花惹草，像贺军这种人就应该受到惩罚。可是当小曼想起跟贺军感情好的时候，小曼就开始憎恨这些提供金钱供养的女子，她宁愿相信是他们引诱贺军堕落的，于是就开始跟踪贺军。你嫖一个，杀一个。小姐，小姐，问个路。那个女人以后，我的心突然冷了起来，杀第二个的时候丝毫都没有犹豫。贺军听完满脸的懊悔，痛哭地告诉小曼误解了自己，自己再去找这种女人不是为了去寻欢作乐，而是想寻找孟雪的下落，自己是想亲手了解了这个祸端。这里老 V 说下，这男的把自己的遭遇推到他人身上，这种情况老 V 给他满分。小曼听了贺军的话，最终放弃了杀害孟雪的念头。下一秒陈队就来到酒店了解情况。据酒店经理表示，绑走的是本市地产公司老板老尤，老尤是酒店的老客，在老尤被绑走的第一时间就报警了。参与绑架的有3个人，外面停了辆车，由于当时场景太过于混乱，说没有看清绑架者的模样，但车还是有印象，是一辆黑色的普桑。接着陈队来到老尤家开始监听电话，很快小尤就接到了绑匪的来电。许露啊，爸，爸你在哪儿啊？快把我们急死了。我有点急事，临时出差几天，走的时候着急没带钱，
你敢怪我卡里打五十万？板在哪儿？我把钱凑了，直接给你送过去。关机了，怎么办呀？陈队现在明白绑匪的真正的意图就是为了钱，那么老尤在没见到钱之前都是安全的。一波未平一波又起，警队里老杜也接到了一起绑架案，报案人是老许。老许告诉老杜，早上自己的儿子小鹏在家上网，然后就急着出去了，说是见一个朋友去了。可是出去还没到一个小时就来了一个电话，电话号码是小鹏的，但是打电话的并不是。电话里张口就说小鹏被他们绑架了，让老许马上准备10万块钱。小苗调取了小鹏最近两周的聊天记录，发现一网名叫小芝麻的很是可疑。在小鹏被绑架的前两周，二人一直在共同聊一个问题，小芝麻一直在约会小鹏，而且就在小鹏被绑架的前一个小时，小鹏还给小芝麻留言说让他等自己，小鹏说马上就去找他。老杜决定还是先将小芝麻找出来。老杜根据 IP 地址找到了小芝麻的家，小芝麻原名叫小丽。在对小丽家进行检查的时候，发现一条麻绳和一份协议。协议书：我大骗子大色狼许鹏曾于3月5号强奸了纯洁少女孟丽小姐，本人自愿补偿孟丽小姐精神损失费10万元整，特此例据，永不反悔，许鹏。小丽看到连协议书都找出来了，便交代了事情经过。原来这一切都是小丽和她男朋友小军干的。在三月份的时候，小许约了小丽出来玩并强奸了她，小军得知后气疯了，便想敲小许一笔钱，便让小丽把小许骗到了这里。小许被小军狠狠地打了一顿并签下了协议书，但小许趁他们二人不注意的时候逃跑了。这时门外传来敲门声，是小军回来了。刚进屋，小军就连忙拿起茶杯喝水，喝水的时候瞄到老杜，老杜直接告诉小军自己是警察。小军刚想跑就被老杜抓住了，小军表示自己追小许追到一烂尾楼就找不到了，烂尾楼了还有一伙人拿着武器，便赶忙逃跑回来。另一边，小唐从银行那得到消息，老尤的信用卡里只剩下了10块钱，在半个小时前有人从自动提款机里面提走了2万，银行方面提供了录像资料，但是取款人戴了大口罩，无法掌握更详细的相貌特征。陈队猜测绑匪现在还在市区，便准备回警局增派警力。而这个时候，老尤家的电话再次响起。喂喂喂，你老母啊，现在给你个机会尽孝，马上给你老子卡上打80万过来。可是你们不是说好要50万的吗？涨价了，现在的80万也就值昨天的50万。我要跟我爸通话。那就让你听个音儿。混蛋，你爸爸怎么样啊？放心，我们认钱不认人，钱一到账，你老爹连一根毫毛也不会少。好，我先给你打50万过去。给你半个小时，半个小时后卡上还没有钱，我谢你老子一条腿。陈队让小尤往老尤卡上打钱了，警方已经和银行联系过了，银行方便会严密监控卡上欠的进出情况，一旦绑匪取钱便会立马通知警方。陈队回到警局后查看了提款机上的视频，取款人确实把自己打扮得十分严密。而银行这个时候联系了陈队，称有人拿着老尤的银行卡和身份证取钱。而此时的银行里，绑匪看到窗外出现了警察，顿时吓得慌了神，便连忙往外跑。陈队看到连忙上去将绑匪逮住。在车上的时候，陈队询问老尤在哪，但这绑匪还跟陈队装糊涂，称自己压根就不认识老尤。一旁的小唐严厉呵斥他，不认识老尤，怎么老尤的银行卡在他身上？绑匪招架不住，便交代了绑架地点。可到达绑架地点的时候，法医在现场的麻袋中发现了一具尸体。陈队得知后很是生气，钱都给了还撕票，便拉着绑匪问是什么回事。绑匪看下麻袋中的尸体，这哪里是老尤啊？陈队得知后气炸了，询问绑匪到底是怎么回事。这人命关天，我哪敢撒谎啊？手机呢？在他那儿呢。给他。关机了。而老杜带着小军也在这时来到了烂尾楼，告诉陈队小军看到了杀人的全部过程。小军被绑匪抓住后，本想跟绑匪拼死一搏的，但绑匪这时接到了电话。没有。什么钱？才5万，还不我们哥几个分的呢。刘老板，对不起啊，你的债主想要你的命，谢谢你的50万。
老杜这时看向麻袋中的死者，觉得很是面熟，便让小军来辨认下。小军一看，这不是小许吗？陈队很是惊讶，为了调查事情的前因后果，便将尸体和物证带回警局。随后法医对小许进行了尸检，发现小许身上一共有9处刀伤，而且每一刀都刺得很深，不过刀口形状不同，可以确定是3把不同的凶器。死者身上除了绳索的勒痕外，还有受到拳脚殴打的淤痕，尤其是后脑有一处被棍棒打击的痕迹。陈队离开解剖室后碰到了小光，小光将现场的勘查报告交给了他。根据现场勘查来看，现场有至少4个人的脚印，在现场发现的木棍上发现了属于小许的身体组织成分，应该是打击头部时留下的。另外在木棍上提取到2个人的清晰指纹，一个属于小军的，另外在阳台上发现了和另一个指纹相同的清晰痕迹。如果小军没有撒谎的话，另外一个指纹应该就是凶手之一，但小光认为小军应该没有打击小许。从木棍上的指纹位置推测，小军只有一只手握住了木棍的中间部分，而另一个人的双手却很用力地握住了木棍的一端，这是挥木棍打击对手的用力点。接着陈队审问绑匪，绑匪告诉陈队领头的叫飞哥，但他背后肯定还有人，而绑架老尤是因为欠了背后的人30万。还没问几个问题的时候，陈队接到了小尤的电话，称老尤回家，便赶忙来到老尤家。几人坐下之后，陈队便询问老尤被绑架的经过。几个小毛贼罢了，我也不认识他们。没有被人指使的迹象吗？我又没有仇人，谁会指使绑架我？无非是树大招风嘛。现在仇视有钱的人太多了。您是什么时候回来的？刚半个小时吧。那你说说你逃脱的过程。我是借上厕所的机会跳窗户跑的。那您还记得被拘禁的地方吗？哎呀，我是打车回来的，估计也找不到那个地方了。是平房是楼房，你应该记得清楚吧？好像是平房嘛。啊，那绑架你的是几个人？有什么相貌特征吗？当时我被蒙着眼睛，脑袋也晕晕乎乎的，具体什么情况我也记不清了。第二天，陈队召开集体会议，陈队认为老尤没说实话，而且感觉事情并没有那么简单，里面肯定有不少文章。小唐调查了老尤在外欠款的情况，共102笔，在100万以上的一共10个人。但绑匪一开始只要50万，跟这数额相符的有27个人。小军在现场听到名字里有声有成字的有3个人，而这3个人中就有小许的父亲老许。陈队猜测老许要杀的是老尤，小许是被误杀或者别的原因。而小光在做指纹比对的时候，发现木棍上的指纹和阳台上的指纹都是老尤的，便连忙通知陈队。陈队接到消息后连忙赶到老尤家，但小尤表示自己的父亲出去散散心了，具体去哪就不知道了。这时陈队接到了小苗的电话，称不久之前老尤给老许打了电话。陈队一听感觉这事有点不对劲，连忙拉上老杜前往烂尾楼。报！徐进城，把刀放下！你别过来，不然我就杀了他！把刀放下！许老板，不管你有什么事，我求你把刀放下！你们就是为了钱吗？一切事情大家可以好商量，跟钱没关系，他欠我一条命，我儿子一条命。什么命不命的，我一点都不明白。林禅，你要是愿意，你就跟他们解释一下吧。挂吧。不动。老许在审问室里交代了自己的罪行，这一切都是他的安排。原来老尤借了老许30万的建材款，但是5年过去了，老尤一分钱都没还，老许被逼急了，便让飞哥绑架了老尤。得到钱后怕事情败露，便决定杀了老尤。可是没想到麻袋里装的不是老尤，而是小许。之后老尤给他打电话，说他知道是谁杀了小许，可是一见面老尤就拿出了一份协议，协议内容大致就是老尤和老许的债务一笔勾销。老许担心被警方知道是他绑架的老尤，就被迫签了这份协议。等签完协议后，老尤告诉老许是谁杀了他儿子。之后陈队审问老尤，陈队告诉他老许已经交代了全部。在他被绑架的第二天，小许被小军追打来到了烂尾楼，恰巧解救了老尤。作为回报，老尤将小许当成他的替死鬼，他从后面将小许打晕，还将他装进了麻袋里，而自己则悄悄地溜走。紧接着绑匪就接到老许的电话，对麻袋里的老尤进行撕票。老尤听完直接否认，说这是老许编的故事，但是老尤忘记了人会撒谎，证据不会。这是科学的鉴定报告，我们在现场发现一根木棍，上面不仅有许鹏的头部组织残留，还有你的指纹。你还有什么要狡辩的吗？组织残留还有我的指纹，这或许
编，没关系，我们有的是时间听你讲故事，编吧。还是先说说你身上的伤吧。许金城当时想把你怎么样？他对你们是怎么说的？你对他说了他儿子的事情之后，他当然气疯了。你说什么？许鹏被你装在麻袋里了？嗯？麻袋里边装的是许鹏？不可能，绝对不可能。兴许啊，我是欠你钱，并且我压根儿就没想还给你。你小子也太狠了点，绑架我不说，你还想宰了我。哎呀，可是你没想到吧，在你刀下受死的居然是你的亲生儿子。这真是害人害己呀。对我这招金蝉脱壳加狸猫换太子的计谋还算欣赏吧？混蛋，我杀了你！杀人了！杀人了！杀人了！站住！这个混蛋，要不是你们来得及时，他就杀了我了。科学的鉴定，当事人的证词，加上你自己的口供，加之其他，这些证据已经形成了一个完整的证据链。你自己去看守所想想吧，还有谁能再救你一回？天作孽犹可为，自作孽不可活。这天警员小光下班回家，准备给自己的父亲一个惊喜，因为今天是他父亲的生日，但是按了半天门铃却一直没人开门，便用钥匙进入了屋内。一进屋就看到了自己的父亲浑身沾满了血倒在地上。小光检查了下发现还有轻微的脉搏，便连忙联系陈队帮忙叫救护车。挂完电话后便用医用纱布帮父亲止血。这时小光的电话响起。谁呀？是你哪位？小光也不管这电话是谁打的，眼下还是决定先将父亲送到医院。不一会儿楼下就站满了警察，老杜在现场发现了带血的刀，小苗检查了大门发现没有被撬的痕迹，因此怀疑是熟人作案，而陈队在现场发现破碎的玻璃杯碎片，上面沾着一枚口红印，难道凶手是名女性吗？这个时候电话响起，小苗谨慎地接起电话，但是对方不作声便把电话给挂了。陈队便让小苗查下电话来源。医院这边，小光的父亲王静平暂时稳定了下来，但还没度过危险期。一旁的小光坐在边上看护着自己的老父亲。法医王兰来看望小光父亲，询问小光父亲伤势如何。小光告诉他老王身上一共中了6刀，其中一刀离心脏只有2厘米。那会不会是老王最近得罪了什么人呢？小光想了想觉得这种可能性不大。自己的父亲平时就在家里看看书写写东西，对待朋友都是很好客的，是个性情中人，有一个女朋友也不常来家里。不过老王的脾气确实不咋地，也许发起火来得罪了什么人。说着便开始责怪起自己来，说自己从高中的时候就很少跟老王说话，自从自己的母亲去世后自己就更少回家了。第二天陈队和小苗观看了小区的出入录像，小光这时候也回来参与调查。老王那边安顿的差不多了，自己要亲手抓住这凶手，问问他为什么要伤害自己的父亲。陈队听了也不再阻拦他，给他看了下从监控中发现的可疑车辆。小光看了看车认不出是谁的，但下车的人倒让他认了出来，这就是老王的女朋友冯青，是一个中学老师。来找老王的时间是下午的4:05，这个时候小光的电话响起。喂，王小光，你是谁啊？要为你干的事付出代价。
究竟干什么了？你害了，这笔债你这辈子还不了，下辈子接着还是要还的。我告诉你，我从来不相信什么下辈子。你不是觉得我害了你吗？你来找我呀，你有我电话，我们约个地方，当面把话说清楚。你以为我还会上当？笑话！小光告诉陈队，这样的电话已经是第二次了，第一次就是老王遇害那天，但是这次跟上次打来的号码不同。陈队也告诉小光，上次在老王家里勘察现场的时候也有电话打进来，不过小苗查了电话来源，机主就是这个冯青，那么凶手会是冯青吗？接着小苗就将冯青叫到了警局，小苗给了他一杯水后，王兰便问他最后一次见到老王是什么时候。冯青说是昨天下午两点的时候在小区外看到了老王，看到他和别的女人坐着出租车离开，而自己怎么叫怎么骂老王都没反应。冯青越说越气，还说老王欺骗了他，还骗他说从昨晚下午到晚上都没离开家。接着小光将平青喝过的水杯进行分析，结果证实老王家里碎玻璃杯上的唇印就是冯青的。通过监控得知冯青是三点半左右离开的，老王是在四点零五分回到的家，而小光在五点左右到家的时候就已经出事了。这么说来，冯青没有作案的时间。与此同时，王兰告诉冯青老王受伤进医院，冯青激动的以教师的名义发誓没打过他，说当天来到老王家只是问他跟他一起的那个女人是谁，同时也告诉警员一条线索，老王喜欢在网上拍卖旧书的习惯。跟着这条线索，小苗查到老王拍卖网的网名叫百慕达，在发帖子询问百慕达为什么没上网。这个帖子之后有很多人回复，其中一个叫西夏的说百慕大最近现了回也没脸见人了，百慕大花了5000块买的一本明版书，实际上就是一本清朝仿的。西夏还说自己劝过百慕大，可是百慕大不听非得买，现在那本书肯定是砸到手里了，而书名叫防于胜览。于是陈队和小光来到老王的书房，书房被翻得乱七八糟，小光说这里的书都是他爷爷留下的，不过现在父亲却天天在倒卖这些古书。说着陈队找到一张小光爷爷的照片，小光看后发现这照片背后竟有一个血指纹，这难道是凶手留下的吗？刚说完，小光的电话再次响起，这次是医院打来的，说老王已经清醒了。小光听后非常的高兴，看来老王已经脱离了生命危险，同时也可以向他了解是谁行的凶。几人连忙赶到医院，怎料老王的反应让小光更加的担心，他竟然连自己的儿子都不认识了。接着主治医生告诉小光，老王清醒之后便发现了他的语言和意识出现了障碍，估计是发生了什么事使他受到了很大的刺激。第二天早上，几位老大爷在河边锻炼身体，可谁知道在一边的落叶堆里发现了一具女尸。陈队等人很快就来到了现场，老杜从尸体身上发现了一工牌，是一所酒店的服务员王丽。随后王兰对女尸展开了尸检，验尸后证实这是一起奸杀案，死者死前受到过性侵犯，两个乳房都有抓痕，右乳头被咬下，这凶手可真的够禽兽。尸体上所发现的线索很少，能够准确判断的只有耳朵上的咬痕。接着陈队来找小光，希望小光能做个齿痕鉴定，因为死者的乳房和下体出现了抓痕和咬痕，但在这些部位只找到了男性表皮脱落细胞，并没能及时提取到 DNA， 所以需要小光做个齿痕鉴定。可谁知之前的威胁电话再次打来。谁？五十万准备好了没有？可到了我规定的期限了。我一个小警察上哪儿去弄那么多钱？再说我凭什么给你这么多钱？你是谁呀？你害惨了我，那是你该赔偿我的。我没那么多钱。我告诉你，你跟警察作对，不会有什么好结果的。少废话，你要不把钱给我，就会有无数的姑娘让我干了，这账还都得算在你的头上。喂。这时小苗也调查出奸杀案的嫌疑人小辉。小辉是本市人，今年32岁，曾因强奸罪入狱5年，家住南城区北江路。随后陈队展开部署，让小苗引诱小辉上钩，果不其然，小辉这小苗产生了兴趣，但是很快就被警员给抓住带回警局。审问后发现小辉就是个彻彻底底的心理变态。我没想杀那妞，当初我就想跟他玩玩，他不识抬举咬我，他咬我，我还咬他呢。我那是正当防卫，你们不能抓。法官会告诉你什么是正当防卫。奸杀案结束后，小光查验了小辉的血象报告，他的血象报告让小光想起了可能对老王行凶的人，那人是小光刚从警校毕业的时候办的第一个案子，就是抓了一个猥亵犯罪嫌疑人，名叫阿杰。他的作案手法跟小辉的非常相似，现场都没有留下任何线索，不过小光凭借血象报告最终确认了阿杰。算了下日子这人已经出狱了，于是便将当时罪犯的声音调出，和打给小光电话的声音进行对比，结果竟然完全匹配。
很快根据地址找到了阿杰的住处。当警员看到阿杰时，这人肯定不是他。小光很郁闷，查了半天结果到头来只是查了个寂寞。当他下去买东西吃的时候，竟看到老王安然无恙地从对面经过，于是他赶紧跟了上去，结果老王在一巷子口消失了踪迹。小光回到车上后跟小苗描述了刚刚的经过，小苗以为小光这几天又是医院又是警局的，肯定是累得眼花了，但小光坚持认为自己不可能连自己的父亲都认错，便有一种猜想，那就是这个世上有跟老王长得一模一样的人。回到警局后，小王鉴定出爷爷那张老照片上有个福利院的门牌，而法医从照片后面的血迹鉴定出这血迹跟老王有血缘关系。小光这时突然意识到那个人很可能就是父亲的双胞胎兄弟。接着小苗调查了那家福利院，确定了老王和他的弟弟都是他们很小的时候在福利院被人领养走的。从当年的工作日志中得知，老王本名韩大刚，弟弟叫韩二刚，韩大刚被小光的爷爷给领养的，而二刚则被另一户叫周智慧的农户人家所领养。很快陈队和小光找到了韩二刚，韩二刚现在改名为周胜。小光看到他和他的儿子在楼顶干活，看到他的样子后惊得说不出话来。陈队将周胜带回警局后，周胜交代了事情的经过。原来他一开始也不知道自己还有个双胞胎哥哥的，在去年他的妻子得了癌症在医院治疗，但昂贵的医院费让他想尽办法。有次他妻子在看电视，在电视发现一个竟然跟自己长得一模一样的人在卖古书，他看后非常惊讶，猜想自己是否有个哥哥，如果是亲兄弟那借点钱应该不难。为此他特地跑到旧书市场找自己的哥哥，通过老王的书友得知了家庭住址，接着就带着儿子一起来到了老王家。怎料老王直接否认了自己有个弟弟，还说周胜是个骗子，想从自己身上讹钱。于是他一怒之下便伤害了老王。之后陈队根据指纹鉴定得出刀把上的指纹不是周胜的，而是他的儿子小强的。接着陈队将小强带回了警局，小强也交代了事情的经过。双胞兄弟俩本出自一个娘胎，却进了两家门。王金平长在教授家，受过良好的教育，按说应该知书达理呀，可他呢，他可以不认我爸，但他绝不能骂我爸穷疯了，编故事来骗他的钱。是，我承认我爸是不如他有钱，但我爸有感情，知道疼人，知道这世上有比钱更可贵的东西。最后小强得到了法律的审判，而周胜也来到医院看望老王，向这个从没见过面的哥哥道了歉。二人虽然年代的关系不得不分开，但毕竟血浓于水，亲兄弟这个事实无论都改变不了。爸，周胜他是您的亲兄弟，我已经给他做过 DNA 检测了。我不相信。爸，这是真的，你应该高兴吧？你想想，在这个世界上，除了我以外，你又多了一个最亲的人，你又有了一个亲兄弟。